他是西方哲学史上的一个疯狂人物，他的一生坎坷不幸，却充满激情。孱弱的身体爆发出了惊人的能量，他充满激情，豪气冲天，他口出狂言与时代抗衡，他宣扬上帝死了，他反对理性，他奚落一切美德，他用诗和箴言重估一切价值。他的哲学没有晦涩的术语和逻辑体系，而处处充满神奇的力量。奔腾不息的酒神狄奥尼索斯，具有超人品质的查拉图斯特拉，权力意志和永恒轮回的哲学命题，这些都是对生命本身的诠释，也是对生命意义的追寻。可以说，他的哲学就是一部鲜活的生命赞歌。他要告诉世人，人生就是一场战斗，要挑战自我，要冲破束缚，要向命运进击，要创造奇迹。无论怎样，你要勇敢地成为你自己。每一个年轻人读到他的哲学，都会热血沸腾，激情澎湃。这个人就是尼采。今天我们终于迎来尼采，这位在哲学史上极其重要的人物。我想通过刚刚的那一番介绍，大家对尼采已经有了一个初步的印象。是的，我在准备尼采这几期节目的时候，整个人都是充满激情的，我仿佛能感受到血液在加速流动。我也在想，怎么能够在短短的几期节目里为大家呈现一个丰富而立体的尼采，能够让大家真切地感受到尼采的那股生命的激情。其实尼采的哲学之路也分为了不同的阶段，他的哲学也有不同的意象主题。从早期的《悲剧的诞生》中宣扬的酒神精神，到后来提出的权力意志，他反对传统形而上学，要重估一切价值，他反对基督教和道德，宣扬上帝已死，他提出超人哲学。这些哲学话题的背后，我认为尼采都是在解决同一个根本的问题，那就是生命的意义。如何让生命更有意义？如何才能活出真正的自我？尼采就是带着这样的问题走向哲学的。他的一生中，哲学思想虽然是多维度的，但为感性生命证明却是其一生的工作之一。他始终关注个体生存，立足于个体生命，宣扬积极的个体奋进，从而冲破束缚，找到人生的意义。尼采看到了传统的形而上学和理性主义对人们思维方式的禁锢，从而使人们陷入了精神的颓废之境，这是对生命本身的一种消耗。尼采也看到了基督教文明对人们精神的一种腐蚀，他认为基督教是一种颓废的道德，是一种与生命相敌对的伦理。基督教倡导的宽恕、仁慈和怜悯只会让人们丧失生命的活力。现存的道德体系和人们对科学知识的信仰都成为尼采极力抨击的对象。自古以来根深蒂固的西方文明的基础在尼采这里被颠覆了。他不认为理性主义、基督教道德和科学能成为人拯救自身的武器，这些都是逆生命之流，是对生命活力的削弱。于是他极力宣扬肯定生命的酒神精神，他发出上帝死了的呐喊，他提出奋进的权力意志，他创造的超人哲学，这些都是尼采在解决生命本身遇到的问题。他发自内心的热爱生命，要给生命的意义一次解答。所以接下来我们的节目也会沿着这个总话题生命的意义而展开，通过尼采不同的哲学维度为大家呈现一个立体、丰满、鲜活而让人振奋的尼采。
或许听完尼采的这几期节目，你会对当下的生活有一个全新的审视，或许你会深受鼓舞，尼采会给你打入一支生命的强心剂，给你带来生命的全新活力。那么今天我们首先还是要来了解一下尼采这个人的生平。1844年，尼采出生在普鲁士的一个虔诚的基督教之家。5岁时，父亲便意外去世，这给童年的尼采蒙上了一层阴影。6岁时，弟弟又夭折了，双重的打击让尼采从小就失去了童年该有的天真烂漫，而多了一份忧郁的伤感气质。或许是过早经历了人生的生死场景，10岁时，尼采已经开始作曲写诗，诗的主题大都是关于生命，关于幸福。一个单薄的少年开始酝酿着深刻的思想。在母亲和姑母的抚养下，尼采长大成人。20岁，尼采进入到波恩大学学习，他在古典语言学上显示出了过人的才华，深受他的导师李切尔教授的赏识。正因此，尼采才跟随李切尔教授从波恩大学转到莱比锡大学。在研究古希腊文献的时候，尼采读到了泰奥格尼斯、狄欧根尼和德谟克利特这3位先哲，这大大激发了尼采对哲学的兴趣。他发现自己对哲学的兴致远远要超越于对语言学的兴趣，于是尼采在哲学领域开始摸索着，也开始逐渐形成自己的思想。在这个过程中，有一个人真正点燃了尼采的哲学热情，这个人就是叔本华。在叔本华去世的5年，尼采遇到了叔本华。在书店的一个角落里，尼采看到了已经落满一层尘土的作为意志和表象的世界，他随手一翻便深深喜欢上了这本书的内容。叔本华对世界本质的思索为尼采打开了一扇门，尼采为眼前的这幅恢宏的画面深深震撼，他仿佛跨入到了另外一个世界，一个他苦苦追寻的世界。就这样，尼采真正踏入了哲学的大门，并开始了自己的哲学之路。叔本华在面对人生之意义的问题上是持悲观态度的，这一点我们前面已经讲到，彻底的境遇才能够达到一种永恒的安宁。对生命所持有的否定态度让青年时期本有一些抑郁的尼采深受震撼，但尼采并不甘心。尼采不能忍受人生如此的悲痛，不能忍受生命如此的无意义，于是他在继承了叔本华哲学的基础上又提出了和叔本华截然不同的人生哲学。他倡导一种对生命的肯定，绝不能被悲痛的命运打倒，要和命运进行抗争。尼采把叔本华的生命意志发展为一种权力意志，或者叫强力意志。强力意志才是生存之根本，是一种求强大的意志，而绝不能得过且过，进而失落悲观。1872年，28岁的尼采发表了他的第一部作品《悲剧的诞生》，这标志着尼采正式踏上哲学之旅。这部作品可谓是尼采思想的萌芽，他融叔本华哲学和瓦格纳音乐于一身，对古希腊艺术做了全新的阐释，其中酒神精神是他宣扬的核心精神，只为破解生命意义的难题。当时身为巴塞尔大学教授的尼采并没有因为悲剧的诞生而一炮走红，因为这部著作有着强烈的反理性倾向，正好刺激到了当时学术界的神经，学术界的大佬们妄图封杀尼采。但尼采的性格就是这样，他绝不屈服，而是越挫越勇，他接连不断地发出了
愤怒的吼声。虽然尼采的思想是震颤人心的，但尼采的身体却是每况愈下。1879年，因为身体原因，尼采退出了大学讲坛，开始了10年漂泊的生涯。在欧洲，他又不断更换居住地，找到最佳的环境来恢复身体上面的病痛。他要忍受着失眠、偏头痛和消化不良等多种疾病，但正是这样的病痛之感，给了尼采源源不断的创作动力。有的时候，人在疼痛中往往会爆发出惊人的力量，尼采就是这样。查拉图斯特拉如是说，善恶的彼岸，道德的谱系，偶像的黄昏，这些富有价值的作品都是在这个阶段完成的。他仿佛是一个疯狂的舞者，他宣扬的思想铿锵有力，对那个时代，对传统的一切嗤之以鼻。但在当时，并没有多少人能够理解尼采，大家把尼采看作一个疯子，尼采如同一个孤独的行者。尼采是孤独的，他害怕孤独，也渴望孤独，但正是这种对生命的焦渴状态，更加点燃了他对生命的热情。尼采说，要真正体验生命，你必须站在生命之上，为此要学会向高处攀登，为此要学会俯视下方。好了，今天我们对尼采的大致思想和他的生平事迹有了一个初步的了解。接下来的若干期节目，我们便开始慢慢展开尼采的哲学思想，我们将会从不同的维度去体会到尼采对生命意义的肯定，对传统的批判，去感受他的豪迈和激情。下期节目，我们将会从他的第一部著作《悲剧的诞生》开始讲起，去看看他宣扬的酒神精神是如何肯定生命的。感谢收听，下期见。